清晨，要命的闹钟铃声响起，被徐锦一把摁断。今天是周六，身为大学老师的徐锦在家休息，不过也要起床吃点早饭，就要备课了。慢吞吞的起床洗漱，刷牙刷到一半就被又是门铃又是急促的敲门声吓了一跳，小跑过去开门一看，原来是住在对门的闺蜜雨雨。可是今天的雨雨与往日温柔安静的她大不相同。满面焦急的雨雨抓住徐锦的手腕就往屋里跑，关上门以后用还有些颤抖的声音对徐锦说：“小锦，你认真听我说，我没有和你开玩笑。严泽刚刚打电话回来跟我说，他所在的研究室病毒泄露，类似于占据人的理智但不会使人立刻病死的病毒，被感染的人会变成丧尸，也就是我们看的丧尸片里的丧尸。”徐锦听了他的一大段话，久久不能平复心情。陶年泽是雨雨的男朋友，在国外的研究所工作。虽然早年父母因为车祸去世，但是他却坚强，本来打算在国外工作3年，完成研究所的项目，攒够了钱就回来和雨雨结婚。所以年泽的话100%是真的。徐锦猛地抬起头问雨雨：“那年泽有没有说让我们多囤物资？”雨雨点头如捣蒜。此时的他眼睛已经红红的了。徐锦知道，此时的他一定非常担心远在国外又近在病毒身边的陶年泽。雨雨说，陶年泽已经在计划回国的事。徐锦立刻给在公司上班的男朋友林可凡打了电话，让他请假回家，至于什么事回家再说。在等林可凡回家的同时，徐锦和雨雨经过一番商量，立刻着手准备物资的事情。首先不能乱了条理，于是他们两人决定先列出一张清单，把需要准备的物资分出轻重缓急，优先囤和可以后囤的物资分开来买。优先囤的一定是食物和水，其次是生活用品，最后是防身武器等。刚把清单列完，林可凡就到家了。他鞋还没换，就被徐锦拉到沙发上坐下。在他看到茶几上那张密密麻麻又很详细的清单时，徐锦也开口了，把雨雨说的话和他们在家列了物资清单的事情又给他详细的说了一遍。林可凡听完以后也很震惊。陶年泽他们是大学同学，又是女朋友闺蜜的男友，平常关系不错，所以他也对他的话深信不疑。三人有了头绪后，立刻就开始行动。徐锦和雨雨负责去购买食物，林可凡负责购买水和联系商家上门加固门窗以及安装防盗门、换玻璃等事情。徐锦和雨雨开着雨雨的 SUV 出发去离家最近的一家大型超市。进入超市，两人分头行动。徐锦推着购物车去了速食食品区和零食区，雨雨去了调味料区。两个人有条不紊地照着清单上一件件放入购物车。两人决定把第一批物资分3到4个超市购买，不然购买东西太多，目标太大，引人怀疑和关注。毕竟在这末世，穷途末路的人太多。另一边，林可凡联系好安门窗的商家后，也开着自家车来到了饮用水批发市场，开始大量订购不同大小的桶装饮用水，同时也不忘记添加适量的饮料和酒。三个人兵分两路，硬是运了7、8次，过了7、8个小时才把所有物资运到家里。此时安门窗的商家也上门了，三人决定把物资分2半，分别放入徐锦家和雨雨家，同时也给2家全部安上防盗门，换了更坚固的门和窗，给窗子的玻璃贴了防窥膜。2家住对门，来往很方便。这一层只有他们2家，徐锦和雨雨的关系一直非常好，两个人从高中到工作一直是好闺蜜，所以买房子的时候也是一起决定买在离市中心较远的一处小区，一起买了较高的20层。做完这些，三个人都累坏了，也饥肠辘辘了。三个人点了外卖吃过后，便又开始盘点今天的物资和明天要买的物资。今天的物资主要是食品和饮用水。食品方面，徐锦和雨雨主要在超市买了速食和零食，主食明天再买。速食食品买了若干的自热饭、螺蛳粉、方便面以及一些其他的粉类面类等，还有若干麦片、饼干、压缩饼干面包、蛋糕、巧克力、糖果、能量棒、罐头、卤蛋、腊肠、腊肉、鱼干、真空包装的豆腐干、素肉干货等各类真空包装食品。买了若干各式各样的调味品，包括火锅底料、火锅蘸料。林可凡也买了各式各样不同大小、不同牌子的饮用水。第二天同样是兵分两路，徐锦和雨雨去菜市场和药店，林可凡去米面粮油批发市场和五金市场。经过一天的努力，徐锦和雨雨把不同蔬果分成易储存的蔬果、不易储存的蔬果、干制食材、冷冻类、罐头、果蔬汁、蛋类、肉类，买了若干土豆、红薯、萝卜、山药以及其他不易储存的蔬菜和水果，香菇、木耳、笋干、土豆干、海带、脱水蔬菜、水果干、冷冻杂菜、冻王米粒、冷冻水果等蔬菜罐头、水果罐头、果蔬汁、蔬果种子以及活鱼。徐锦想，家里闲置的大鱼缸终于派上了用场等。更是分不同的药店买了大量的药品和消毒酒精等。在购买药品方面，身为医生的雨雨很有条理和选择。林可凡在批发市场买了大量的米面粮油、挂面荞麦面、粉丝、宽粉细粉，在五金市场买了很多防身武器、攀岩用品等，还去买了2台望远镜和5架无人机。第三天，徐锦和雨雨负责买日常生活用品，林可凡负责买其他硬性生活用品。徐锦和雨雨买了日常用品若干，如洗发水、牙膏、沐浴露、牙刷、洗衣液、垃圾袋、巾、卷纸抽纸、洁厕剂、被褥、换季衣物、猫砂、大量分装袋等等，还包括很多的护肤品以及运动用品，如哑铃、瑜伽垫等。林可凡买了应急物资，如灭火器、手电筒、充电宝、电池、打火机等，同时买了一些书籍和2个大冰柜。第4天，三人清点了物资，并且分别放在2家的客卧。林可凡突然想到，如果真的末日，停电和停水一定是不可避免的事。三人立刻着手购买太阳能发电板以及购买一些集水装置。三人忙完这些以后，又细细盘查了一下有没有漏掉的没有准备的物资，雨雨就回家休息了。第2天凌晨4点，徐锦两人睡得正香，就被手机来电铃声吵醒了，是雨雨打来的。他在门外，徐锦立刻起床给他开门。雨雨说，年泽回来了，今早6点到机场，他让我安心待在家等着他回来就行，可是我怕他路上遇到危险，一个人招架不过来，所以我可以请你们和我一起去接他吗？徐锦和林可凡一听，表示非常愿意。如果没有陶年泽的话，他们也不会知道危险临近，更不会提前囤物资，无论如何都要把他平安接回家。他们所住的小区因为离市中心较远，所以离机场较近。
5点半，3个人已经等候在机场外。雨雨一直很紧张，徐锦看出来他的担心，轻轻地拉住他的手。不管发生什么，他都不会抛弃他，陪了他10年的好朋友，早就已经成为了自己的家人。天刚蒙蒙亮，飞机呼啸而过的声音鼓动着3人心中的不安，不像缓缓升起的太阳，赶航班的人和刚下飞机的人急切地出入，像是遇见了即将到来的灾难。3人都踮起脚尖，伸着脖子寻找着陶年泽的身影。好在这个时间段没那么多航班，没过一会，他们就在人群中看到了行色匆匆的陶泽年。提着电脑包，拖着行李箱的他一出门就听到3人的声音，立刻向着他们跑来。雨雨一见到陶泽年，徐锦就感受到他指尖轻微而急切的颤抖。徐锦笑了笑，轻轻捏了捏他的手，说：“现在见到人了，还不赶紧笑笑？”王小甲看着这对互相奔赴的情侣，心中泛起一阵酸意。在国内丢掉工作，去国外寻找新天地的他，非但没有成功，还欠了一屁股债，只能狼狈回国。本以为回到祖国可以安心休养一阵，却在飞机上不知为何浑身发冷。这明明是7月份，下了飞机这种感觉并没有减轻，甚至浑身有了瘙痒的感觉。正烦闷着，又被围上来的出租车司机包围起来。去哪儿啊，小伙小伙，市区差一个，立马走老城区30块。小伙，此起彼伏的噪音把王小甲的烦闷推至顶峰，身上发冷和瘙痒的症状也愈发严重。难道是感冒了？也许冲个澡就好了。他自己的心声也紊乱了起来，正想随便答应一个司机，突然嘴里分泌口水的速度变得很快，他开始吞咽口水，心想是不是前几天吃的牛排过期了。正当他想先找个厕所呕吐一番时，身上的肌肉开始紧缩，像是浑身肌肉都要抽筋的前兆。他的烦闷终于变为愤怒，用尽全身的力气伸展开来。陶年泽抱住八爪鱼般挂在他身上的雨雨，感受到了肩膀上的潮湿，他便松开了拖着行李箱的手，轻抚雨雨的后背，刚要说一些安抚的话，突然身后传来一阵骚动，回头一看，一个中年男人倒在地上，腰和胯夸张地向上挺着，四肢不断地痉挛。徐锦一行见状，便立刻反应过来，立即向雨雨的车跑去。没跑几步，陶年泽便气喘吁吁。一下飞机，他就拖着滨临航空公司免费托运行李额上线的行李箱一路小跑。长期从事研究缺乏锻炼的他，早已感觉双腿发酸，正想叫林可凡搭把手，后面便传来了惨叫声。不用回头也知道发生了什么。陶年泽咬了咬牙，松开了行李箱，那里面除了他的衣服、生活用品之外，还有他给雨雨买的包包，以及林可凡去年生日开玩笑朝他要的鞋。到了车旁，雨雨脸色煞白，手颤抖着向兜里摸去。徐锦见状，一把在雨雨兜里拿出了钥匙，扔给了林可凡，自己则扶着雨雨向后座走去。他们的车也迅速加入了混乱的车流。机场的停车场早已乱作一团了，刚才还在拉客的出租车司机惊慌失措地逃窜，开车离开。停车场门口的道闸早已经被冲出的车撞断，车辆疾驶在公路上，每个人心中都盼望着快一点，再快一点，到家后就安全了。可是偏天不遂人愿，一个急刹车，林可凡眼睁睁地看着车子撞飞了一个穿着校服的女学生，4个人都惊呆了。还没在撞死人的惊吓中回过神，更可怕的事情发生了，被撞倒在地的校服女生流了一滩血，可是却以一种极其怪异扭曲的姿势从地上弹了起来。此时的她瞳孔已经变成了灰白色，张开嘴嘶吼着朝着他们的车撞来，整个脸贴在了挡风玻璃上。陶年泽最先回神，对林可凡说：“可凡，踩油门撞过去，他已经不是人了，再不走，我们的车会马上被这些怪物包围。”林可凡一咬牙一闭眼，一脚猛踩油门撞了过去。校服女生的胳膊被碾压后，徐锦似乎感受到了她的筋骨断裂。后视镜中，他的手以带装鸡爪般诡异的扭曲着，并且继续站了起来。车子刚走出不久，忽然从后面擦身而过一辆出租车，似乎已经失去了控制。原来出租车司机正在被后座已经尸变的乘客撕咬着，发出绝望的惨叫。最后由于失去控制，出租车撞上了高架桥的栏杆，翻转后坠了下去。徐锦和雨雨早就被吓坏了，徐锦紧紧地捂着嘴，吓到失声，一路上心惊胆战地抵达小区门口。还好疫情是在机场爆发的，还没有扩散到小区附近。4个人一商量，决定在小区门口停车。徐锦和雨雨下车，告诉保安大叔。来到保安室，保安室的门紧闭着。徐锦上前连着敲了好几次门，都没有回应。他回头看了看雨雨，两人心照不宣。徐锦鼓起勇气，按了按门把手，发现门是锁住的。两人正要回到车里，听到身后一声巨响，一回头便看到了令他们魂飞魄散的一幕：一张毫无血色的脸撞在了窗户上，额头上的青筋仿佛要爆裂开来，似乎因为用力过猛导致了鼻梁骨断裂。他的鼻子向一侧偏着，被脸和玻璃紧紧地夹在中间，颜色极其暗淡的血液从鼻孔流出，使得那个下巴脱臼，舌头夹在牙缝中，恐怖的嘴成了真正的血盆大口。徐锦觉得心脏骤然猛缩，随即像机关枪般跳了起来。从小杀鸡都没见过的他，脑子里一片空白，浑身像突然被抽空一般，无法做出任何举动。回过神来，已经是在林可凡的怀里。另一边，雨雨虽然大学期间没少解剖青蛙小白鼠，但见到这一幕还是吓得不轻，在陶年泽的怀里急剧地喘息着。此时突然响起的尖叫声和嘶吼声越来越近，丧尸追过来了，已经来不及关闭小区的大门了。启动车子，一路到达地下停车场，顾不上其他那么多，赶紧坐电梯回家，只盼望电梯不要停，不要出故障。终于到家了。刚在徐锦家坐定安神，楼下就已经传出此起彼伏的尖叫声、哭喊声。失控的人撕咬着逃窜的人，失控的车撞到建筑物，或爆或翻。屋内，林可凡突然想到了什么，问陶年泽：“刚才在机场看到你扔了行李箱，也紧紧地护着这个手提电脑包，一边说一边用手指了指陶年泽还紧紧攥在手里的电脑包，是不是有什么关于病毒的重要资料？”听罢，陶年泽沉重地点了点头，说：“其实这台电脑不是我的，是这个项目的总设计师的，也是华人。这个项目本就是违背人道主义的一个研究，可是那些人执迷不悟。总设计师他有难言之隐，在生命的最后时刻把电脑交给我，让我务必保护好其中的资料，上交给我们的国家。”其他人听了这些话的心情早已经是愤恨和沉重。
又聊了一些，跟陶年泽交代了他们自接到他消息这几天做的一些准备。雨雨和陶年泽就回家了。徐锦努力地接受了这个令人不可置信的事实。晚上休息的时候，徐锦因为白天受到的惊吓睡得并不踏实，一声小孩子的哭喊声惊醒了他，林可凡也被惊醒了。两人对视一眼，匆匆地来到阳台，向下望去，一个小男孩正跌坐在地上，面前一个丧尸正在撕咬着一个女人。女人绝望地哭喊着，吼着让小男孩快跑，别回头。他用最后一点理智喊着，小安，快跑，快跑啊，别回头，好好活着，妈妈爱你。随后便失去了理智，男孩已经用最快的速度逃跑了，可是声音已经引来了更多的丧尸。徐锦在楼上已经被急得不行了，他一边焦急地拽着林可凡，一边抽泣，可凡，我们有没有办法救救他呀？他还是个小孩子。话音刚落，随着一声哭喊，小男孩已经被四面八方的丧尸扑倒。徐锦捂着嘴慢慢蹲下去，被林可凡抱住，轻声说，小锦，对不起，我们没有办法去救那些人，在这乱世，我只想拼尽全力地保护好你，我们不能为了解救他人，让自己置身于危险中，答应我好吗？徐锦微微点了点头，林可凡就扶着他回了卧室。徐锦两人不知道的是，另一边，雨雨和陶年泽两人目睹了更加令人绝望、令人看清人性的事。他们两个被吵醒，是因为对面楼传来的拖拉声和骂骂咧咧的男声。夜里视线不清，但是可以模糊地看到，一个光头男正拖拽着一个白发苍苍的老人向阳台走去。到了阳台，竟丝毫没有犹豫地将老人推了下去。早已经闻声凑过来的丧尸一拥而上，将老人分食。他们明白，光头男认为老人是他的累赘，在末世最珍贵的物资用一点少一点，吃一点少一点。可是这竟然使他亲手将自己的至亲推下楼。郭沫若曾说，一个人最伤心的事体，无过于良心的死灭。丧尸爆发的第二天，雨雨和陶年泽早早地来到徐锦家。一进门，雨雨立刻说，小锦，我们昨天亲眼看见一个男人将一个老人推下了楼。身后的陶年泽接着说，今时不同往日，这件事提醒我们，仅仅提防着丧尸是不够的，或许比丧尸更可怕的是穷途末路的人。徐锦和林可凡点了点头，于是四个人商量了一下，决定轮流观察楼下的情况。徐锦和雨雨想起来囤货的时候买的种子，决定抓紧时间把它种上，成熟以后就能吃上新鲜的蔬菜了。徐锦从外婆家长大，那时候最快乐的事就是跟着外婆外公在菜园里帮忙。虽说没完全学到种菜的手艺，但是还是可以借助着林可凡买的那本图说家庭种菜，将小菜谱弄得像模像样。午饭是荷兰豆炒肉和雨雨的拿手好菜可乐鸡翅。当初囤了不少的肉类和蔬菜，趁着现在丧尸刚爆发，还没有断电，决定先将这些食物吃一吃。徐锦和雨雨一边吃饭一边看着提前下载好的下饭神剧，突然觉得这样好像还不错。如果忽略掉楼下的丧尸的话，近几年两个人的工作都很忙，有时候连周末都要奉献给工作，有很少的机会可以像这样坐在一起，一边看剧一边吃饭。午饭过后，雨雨和徐锦一起去睡了午觉。陶年泽取了笔记本，准备一边观察楼下的丧尸一边记录。林可凡把望远镜找出来给他，顺便拿了无人机，准备遥控着观察一下外面的情况。把无人机从阳台放出去后，先是操纵着它往楼上飞去。他们这栋小区一共是25层楼，新建起来的楼盘还没有很多人入住，邻里之间也未曾相识。21到23层的房间都还没有装修，24的窗户是关闭的，但是家里好像已经没有人在了。25层倒是开着窗。林可凡从外面徘徊了一会，发现屋子里不像有人住。如果有人住的话，先不说这家人胆子大不怕声音传出来，就是这空气中腐臭的味道也不可能受得了啊。最终林可凡还是决定进去看看。刚进去他就发现了不对劲，因为他在屋子里发现了大量的物资，而且是整整齐齐分门别类的摆放在一起的。林可凡赶忙叫陶年泽过来看，陶年泽也发现了不对劲。陶年泽让林可凡将无人机转过来，把无人机一掉头，两人立刻发现了倒在窗台下虚弱无力的正努力大口呼吸的男人，嘴唇已经没有了血色，脸色也很苍白，带了些红血丝的眼睛盯着无人机，张了张嘴，虽然没有声音，但是林可凡和陶年泽读懂了他的口型，救救我。林可凡仔细观察，发现这个男人并没有尸变的迹象，身上穿的衣服也干干净净，没有血迹。他立刻操纵无人机飞回来。此时睡眼惺忪的徐锦和雨雨两人也正从卧室走出来，陶年泽立刻叫他们俩人过来。林可凡和陶年泽焦急的神情一下子使两个人清醒了不少。陶年泽将刚才无人机传回来的画面向两人叙述了一遍，四个人简单商量了一下，现在事况紧急，救人要紧，没有时间考虑太多的事情了。林可凡立即写了纸条，纸条的内容是：我们之中有一位女士为医生，如果您的情况很糟糕，需要帮助且愿意相信我们的话，请您尽力前去开门接应。我们住在20楼，会通过楼梯前往25楼。如果您不放心我们并且不需要我们救助的话，你也可以选择摇头。将纸条固定在无人机上，就立刻操纵无人机飞了上去。四个人一直紧紧地盯着屏幕，只见那男人虚弱地抬手将纸条拿下看了看，点了点头，并艰难地起身朝门的方向走去。即刻四个人便有了行动。徐锦在家里守在门口，负责紧急情况接应雨雨和陶年泽。林可凡负责利用无人机给雨雨和陶年泽探查从20楼到25楼的楼梯的情况。陶年泽和雨雨前往25楼。陶年泽先是探头观察了门外的情况，才打开防盗门。无人机始终与他们两人保持1层楼梯转弯的距离，每探查过一段路况，安全的话便会给两人打一个信号。万幸的是，他们这一栋楼因为病毒爆发时没有被引进丧尸，所以20楼到25楼的楼梯间也没有任何危险，只是安静的吓人。终于到了，男人已经将门打开，此时正虚掩着，雨雨两人不敢贸然进去，半蹲被贴在转角的墙上。林可凡操纵无人机到门口探查情况，发现男人此时仍然虚弱地靠在门口，身边还有一滩呕吐物。给雨雨和陶年泽打了安全的信号后，两人立刻上前拉开门，就闻到了房间里的煤气味，甚至还有一些没有散尽的烟。两个人都紧紧地皱了皱眉，一下子便明白了男人如此虚弱无力的原因，煤气中毒。
陶年泽刚要将靠在门口的男人扶起来，就被雨雨阻止了，因为现在还不能轻易地搬动他。雨雨让他快去把能打开的窗户多开几扇。雨雨观察了一下男人的情况，询问了他煤气中毒出现身体不适的情况的时间大概多长。幸好他在煤气泄漏的环境中待的时间不是特别长，并且及时发现通风，虽然有呕吐、头晕等不适的情况，但是还有意识，不是重度的煤气中毒。见男人的情况有所好转，陶年泽同他聊天，竟从男人口中了解到一个令人心颤的秘密：男人叫林玲，是陶年泽的同事。虽说是同事，但两人却从未碰过面，这便是事情的诡异之处。随着李玲缓缓道出的话，以及陶年泽和李玲两个人的对接，两人都明白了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两个人都是 MQN 的研究人员，同负责一个项目 HGMP 人类基因改造计划。但是项目的终极领导人将项目分为2个部分，由不同的团队负责。对于这个项目，不管是对外还是对内，保密工作都做得很好。陶年泽突然就意识到了，为什么他在做研究的时候总是感觉缺点什么，总感觉那是不完整的一部分。原来这本身就是不完整的。突然，两个人对视一眼，同时意识到，那解决这个问题的办法是不是需要将2部分研究结合，才能得出答案？两个人谈了一下午，接近傍晚，陶年泽和雨雨必须要回家了。回去的时候，也是由林可凡的无人机负责探路，两人顺利回到徐锦家。此时，徐锦已经做好了饭。徐锦下午清点检查物资的时候，发现青椒和尖椒因为买得早的原因，有一些已经蔫了，要赶紧吃掉。现在丧尸爆发的第2天，还没有断电，但是不确定什么时候电力公司沦陷不再运转，所以徐锦今天晚上决定做2个菜：青椒酿肉和尖椒酿虾滑。把生肉剁碎，加入耗油、生抽、蛋清、料酒、淀粉以及少许盐，搅拌均匀。再用盐、生抽、老抽、耗油、淀粉和半碗清水做1碗酱料备用。把青椒去切断去籽，塞满搅拌好的肉馅，煎到肉馅在青椒中定型，倒入酱汁，煮至粘稠。尖椒酿虾滑同青椒酿肉一样的做法。2盘香喷喷的菜就上桌了。吃完晚饭后，4个人便开始就25楼的林玲展开讨论。徐锦和林可凡2个人听过陶年泽对 MQN 公司以及 HGMP 研究计划的整个叙述，4个人一致认为应该与他保持联系，互相帮助。更何况陶年泽2个人的研究结果很有可能得出针对本次疫情解决的方法。接下来的几天，4个人会与林玲通过无人机联系，讨论的事情也大多是陶年泽与林玲的研究想法。丧尸爆发的第15天，街道上早就寂静无声，树叶落在地上随风飘的沙沙声都非常清晰，甚至能引得一些丧尸侧目。根据这15天来的观察，徐锦他们发现丧尸的体力不会消耗，不会因长期没进食而无力。这15天来，小区里、街道上以及远处的高架桥上，一直都会传过逃亡的人的尖叫求救声，丧尸追捕食物的嘶吼声。同时，徐锦他们也目睹了不止一件暴露人性弱点的事件，有为了突出重围将女朋友推向丧尸的男人，有因为男朋友被拖住见死不救的女人，有为了逃命放弃自己的至亲的人。丧尸爆发了15天了，停水停了7天，但是还好，直到现在还没有停电，冰柜里没有吃完的食物也还完好无损。4个人以为会一直的躺平下去，4个人观察外面的情况也变得松懈了。但是很显然，4个人都想错了，因为在过去了15天以后，大部分人的物资都极度匮乏了。今天中午刚刚吃完午饭，陶年泽还是一头扎进他那一大堆的试验资料里。雨雨去阳台盯梢，屋里开着空调，让雨雨晒太阳的同时不至于热。他陷入沙发中，怀里抱着望远镜和一杯某角巷的手摇奶茶，望着走来走去可怕却无法对自己构成威胁的东西。在饱腹感和适中的温度下，他的眼皮越来越沉重。就在雨雨眼前似乎都要浮现梦境中打疫苗嚎啕大哭的小孩时，视野中几个快速移动的物体的骤然出现，像投入平静湖水中的石子，瞬间驱散了他的睡意。他赶紧拿出望远镜观察，几个满脸横肉全副武装的人从对面洞窜出来，他们娴熟地避免着和丧尸的争斗，正向他们所在的楼洞移动着。为首的正是那天看到散尽天良的光头佬。雨雨从沙发上弹跳起来，年泽，快来看！听到雨雨急切的声音，陶年泽扔下正在比对的数据，大步走了过来，看到那个熟悉且令人愤怒的面孔朝这栋楼走来，不禁瞪大了眼睛。快告诉他们！陶年泽迅速回过神来，此时的串门可不是叨扰那么简单。同样站在窗前的林可凡掏出震动着的对讲机，放到耳边，以最小音量接听了陶年泽的话。心中在一旁听到这番话的徐锦和他对视一眼，心中警钟大鸣。林可凡赶紧撕下一页纸，简要地写下了楼下的情况后，将其粘在了无人机上。看到纸条后的林玲立刻回复了楼下的4个人已收到。纸条中林可凡让他不要轻举妄动，如果他们没猜错的话，来者是要扫楼，他们4个人会想办法应对。如果是仅1个人来的话，徐锦他们或许可以从容应对，可是他们粗略估计少说也有3-4个人，且全副武装，一看就是有备而来。徐锦他们知道来者不善，丧尸爆发已半月，即使是家里有些储备粮的，肯定也已弹尽粮绝。4个人早就已经说好绝不会做圣母，这末日独善其身是最好的，更何况又是那种散尽天良手杀至亲的禽兽，他们更不会救。最后不得已的地步，他们会选择以霸之霸的手段保护自己。此时20楼的4人已经想好了对策，一旦那是一帮穷凶极恶、毫无人道不放弃的恶徒，他们也定不会心慈手软。林可凡已经准备好了无人机，徐锦也去把自己买了有几年一直在角落吃灰的迷你小音响找出来，与备用机的蓝牙连接上。雨雨突然开口道：“可是他们也不是傻子，单元楼的门一定会在他们进来前反锁，一旦反锁了，即使再大的噪音也没办法让丧尸进楼来呀。”话落，4人皆沉默，这无疑是一个棘手的问题。光头男一行此时已经来到了第2层楼，刚刚进来这栋楼的时候，处理掉了在1楼楼道里几个丧尸，他们没敢在1楼多做停留，因为刚刚进来准备反锁单元门的时候，发现单元门早就已经坏掉，甚至没办法完全关住，只能虚掩。当时其中有人提议要不要放弃这栋楼，去其他楼看一看。
但是立刻被光头男反驳，还大骂他胆小。他早就说过，他亲眼目睹这栋楼有人在丧尸爆发前就运了很多水和食物进楼。他当时还在疑惑，丧尸爆发后就明白了，原来这群人早就他妈有所准备。所以今天这栋楼是主要扫楼对象。陶年则提议用无人机去探查一下单元龙门的情况以及楼外丧尸的大概数量，好做出进一步的对策。林可凡立刻去储物室翻出他买的迷你无人机，幸好当时买无人机的时候他考虑到或许会有不同的情况，于是买了不同款式不同牌子的无人机。现在正好用到这款迷你版的无人机，不易被发现且噪音小。将无人机从阳台上放出去，控制它尽量沿着楼墙飞行，避开窗户。安全来到单元龙门附近，林可凡小心翼翼地操纵无人机靠近单元门，发现单元门并没有被反锁，甚至只是虚掩着。这对正在提心吊胆的4个人来说，无疑是天大的好消息。通过无人机一路的探查，他们也发现单元龙门附近的丧尸数量较少，这应该也是那几个恶徒能够顺利来到这栋楼的原因。把无人机收回来，几个人决定在那几个恶徒扫到20楼做出极端的事的时候，就将丧尸引上来解决掉他们。只不过这样做会有一个弊端，就是无法再与25楼的00会合。但是现在已经管不了那么多了，活下来不让物资落入他人之手才是重中之重。就在4个人正因为这几个不速之客坐立难安的时候，突然听到楼下一声女人的尖叫哭喊声。他们快速到阳台，透过玻璃向下看，幸好所有的玻璃已经提前贴好了防窥膜，只不过为了保险起见，不能打开窗户向下看，视野有些受限。几个人向楼下看去，视野范围内楼下除了几个游行的丧尸，并没有其他人。就在他们正疑惑时，18楼的阳台上突然窜出了一个男人，他的衣服已经破烂，后面跟着的是那几个恶徒，后面还踉跄着一个女人，正哭着喊着请求给一条活路。此时楼下的丧尸正犹如无头苍蝇一般循着声音聚集在楼下，男人大骂着他们不是人，迎来的是更凶猛的毒打，直到男人奄奄一息，再也无力反抗，被几个恶徒举起来扔去楼下做了盘中餐。跪在地上的女人见状绝望地嘶吼一声，毫不犹豫没有一丝留恋地跳了下去。光头男狠狠地啐了一口唾沫，恶狠狠地说了一句继续给老子搜。楼上的4个人已经完全被惊呆了，他们根本无法想象世界上竟然真的有如此惨无人道穷凶极恶的人。他们是手无缚鸡之力的人为蝼蚁，眼睛都不眨一下就将活生生的人葬送在丧尸口中，毫无悔恨之心，甚至要将这种行为继续下去。当机立断，林可凡不再犹豫，让徐锦将手机中音乐软件的定时播放设置好，将无人机送了出去。陶年则也控制着迷你无人机，小心翼翼来到18楼观察那几个恶徒的动向。等到无人机已经飞到2楼的左右高度时，被设置的音乐按时响了起来。徐锦特意设置了节奏快的摇滚音乐，从丧尸刚刚聚集的地方开始，绕着楼吸引他们来到单元龙门。等到单元龙门的时候，丧尸已经聚集了有几十个。林可凡控制着无人机，依靠着丧尸的撞击力，将虚掩的龙门撞开，将无人飞了进去。循声而动的丧尸随着无人机的声音直奔18楼，那几个恶徒依然在18楼逗留，看来这层楼的物资比他们想象的要多。无人机播放着音乐来到18楼的时候，几个恶徒正在扫荡那对夫妻家里的储物室和厨房。等到光头男发现不对劲的时候，早就为时已晚，房门早就在刚刚他们强行破门的时候被砸坏。林可凡操纵着无人机快速地通过客厅飞到阳台，几个恶徒早就已经乱了阵脚，冲出去想要强制摧毁无人机的时候，后面的丧尸大队早就已经闻声而来。林可凡操纵着无人机悬在阳台上，无人机向楼上的4个人传回了乱成一团被撕咬被啃食的恶徒的画面。光头男想要跑到最近的卧室避难，却被一只丧尸抓住脚踝摔倒，他大叫着一边狠狠地踹，一边拼尽全力爬向卧室，可是根本就无济于事。他被几个丧尸同时扑上来撕咬，只能绝望地嘶吼，就像刚刚被扔下楼的男人一样绝望。手机里的歌声停了，屋内的丧尸也享受完了他们的食物。林可凡将无人机飞回来，陶年则操纵着迷你无人机从阳台飞进屋里巡视，几个恶徒早就已经尸变。彼时温馨的屋子里站满了丧尸，将无人机收回来，给林回了纸条，告诉他几个人已经被处理，同时也决定从此以后做什么事要更加的小心，声音要更小。处理掉几个恶徒的4个人如释重负，只不过心里还是默默地为那对夫妻感到遗憾。晚饭，徐锦和林可凡下厨，2个人商量了一下，决定主要解决冰柜里的食材。林可凡拿了鸡腿出来，准备做一锅黄焖鸡。徐锦又突然想到冰柜里还有一袋蛋挞皮，于是他决定做一些蛋挞当做饭后甜点。将鸡腿切块，冷水下锅，放入葱姜料酒焯水捞出，锅中热油，加入冰糖炒出糖色，加入鸡腿块，加入生抽老抽等调味料，再加入切好的香菇和土豆块，倒入没过食材的清水小火焖煮，最后倒入青椒红椒和一丢丢盐大火收汁。一锅香喷喷的黄焖鸡出锅，妥妥的下饭神菜。另一边的徐锦也按照教程，将蛋黄牛奶混合加入奶油和细砂糖，搅拌均匀，过筛，倒入蛋挞皮，放入烤箱。饭后甜点就完成了。徐锦和雨雨在餐桌上并排坐，徐锦拿出自己的 iPad， 打开缓存好的下饭神剧《甄嬛传》，2个人美滋滋地吃了起来。餐桌另一头，林可凡和陶年泽讨论着研究想法。吃过饭后，徐锦让林可凡把其他几个蛋挞放在袋子里，挂在无人机上，给玲送了上去。丧尸爆发的第20天，除了陶年泽一心扎在研究结果里，每天还不停地观察丧尸，其余3个人都闲得感觉自己要长毛了。林可凡去储物室翻出了用坏的收音机、报废的手机等一切他可以搜刮到的东西，拿到书房的桌子上拆拆卸卸。而雨雨和徐锦2个人大眼瞪小眼，徐锦一拍脑袋，一下子想起来自己以前为了臭美买的整套美甲用品，家里甚至还有许多没用过的好看的指甲油和甲片，立刻跑去翻出来，2个人窝在沙发上做起了美甲。雨雨因为医生这个职业从来没做过美甲，往常看到朋友圈里美女晒又长又漂亮的美甲时只有羡慕的份儿。
所以徐锦决定给雨雨做一款长款美甲。雨雨本身的气质就是恬静美女类，于是徐锦给她选了一款两人都很满意的法式美甲，显白冰透密又蝴蝶结款。给雨雨做完后，他又给自己做了一款。徐锦不喜欢长指甲，所以给自己做了短款可爱复古美甲。丧尸爆发的第40天，陶年泽与林玲对于丧尸的研究不得不停止，因为条件有限，两人无法进行更深一步的研究，既没有新鲜的丧尸标本，也没有专业的仪器。这些天，两个人根据以前的研究资料以及对丧尸的观察，两者结合，也确实得出了一些重要的结果。丧尸爆发了40天，徐锦和雨雨这俩重度螺蛳粉爱好者就40天没吃到螺蛳粉。一听到俩人决定中午吃螺蛳粉，林可凡和陶年泽的眉头皱得能夹死一只苍蝇，给他俩扔了2盒自热小火锅，就把他俩赶到了雨雨和陶年泽家。徐锦和雨雨开开心心地钻进厨房，准备煮螺蛳粉。螺蛳粉下锅煮熟，放配菜的时候，徐锦还不忘给俩人加上爱吃的生菜以及最爱的虎皮鸡爪。其实冰柜里有冷冻的鸡爪，可以自己做热乎软烂的虎皮鸡爪。但是做虎皮鸡爪比较费油，虽然他们囤了不少，但是在这种时候没办法确定丧尸疫情到底什么时候结束，世界到底什么时候恢复正常。所以徐锦去储物室拿了一袋王小卤虎皮鸡爪，给俩人一人配了俩，美滋滋没有公德心的两个人大大咧咧的把大碗往外一端，全然不顾另2个讨厌螺蛳粉只能吃自热小火锅的可怜鬼。平常还好，这个特殊时期必须得把窗户关严了，不能让味道散出去，这对可怜鬼更是酷刑。这边俩人一边大快朵颐一边追着去，却不知道另俩人煮的自热小火锅水开的滋滋响都冒泡了，也没来大快朵颐。原来是楼下一声哭喊吸引了他们，来到阳台小心翼翼地探头往外看。陶年泽家这边向外是可以看到小区的人工湖的，人工湖不算太小，中间有一座假山。此时一个女人浑身湿淋淋的，正半坐在假山上抱住他的衣角，瑟瑟发抖。闻声而来的丧尸围住了人工湖，可奇怪的是，他们只敢站在岸边对着那个女人一边嘶吼一边流口水。林可凡和陶年泽对视一眼，恍然大悟，丧尸怕水，肚子咕噜咕噜叫了才想起来还没有吃饭，把小火锅端到阳台一边观察一边吃。虽然他们会为楼下绝望的女人担忧，但谁都不是小孩子了，不会为了仅有的那么点同情心去冒险，更何况18楼就有不下20个丧尸，人工湖又被他们团团围住。吃完午饭后又观察了一段时间，围在湖边的丧尸依然无所动，有些甚至已经被其他声音吸引了去。林可凡已经回去将这件事告诉了徐锦和雨雨，两人耐不住好奇心，小心翼翼地跟过来。此时距离女人被围住已经过去了4个小时，长期未进食的她显然已经精疲力竭。他半坐在假山上，腿已经麻到没有知觉，但是他不敢松懈，即使是饿死在这假山上，做一条饿死鬼，他也不会让自己落入那些丧尸之口。可是他好累，恐惧并着绝望，疯狂逃跑。没有喝水进食的他已经觉得头脑晕眩，眼前有了重影，甚至又能看到自己的丈夫为了将她推出尸巢而被丧尸撕咬啃食，甚至又能看到2个人去年在度假岛旅游，丈夫满眼爱意地亲吻她，甚至又能看到过世已久的妈妈在摸自己的头。就在他马上要支撑不住，仗着模糊的意识准备投湖的时候，耳边突然响起了嗡嗡的声音，被吓得猛一激灵，抬起头就看到一个无人机挂着一个袋子悬在眼前的空中，袋子上贴了一张便签，他颤颤巍巍的伸手拿下便签，上面写着袋子里有水和食物，丧尸怕水，暂时应该不会对你造成伤害，活下去我会送食物给你。他伸手取下袋子，里面有一瓶水、1个面包、1根肠和1袋牛肉干。再抬头，眼睛里已经蓄满了泪水，但是眼神已经比刚才坚定了许多，用已经嘶哑的声音轻声说谢谢谢谢你。随后打开水和面包，狼吞虎咽起来，但还是抑制不住的流泪。活下去，一个素未谋面的陌生人对自己的叮嘱，对，活下去，一定可以活下去。楼上的4个人看到他相信他们，并且也打起了精神，舒了一口气。他们没办法下去解救他，但是也无法做到眼睁睁看着一个人放弃生的希望。纸条是徐锦写的，写字条的时候他只写了自己一个人的存在，防人之心不可无，透露给一个陌生人太多，他们的情况并不是好事。无人机收回来，他们还决定给那个女人送去一套雨衣和一张宝贝。现在正是夏季多雨的时节，说不准什么时候就下一场雨，要是被淋生了病就真是麻烦了。第2天中午，雨雨炒了个西红柿炒鸡蛋，陶年则用蹩脚的厨艺陪他做了鱼香肉丝。雨雨给家山上的女人准备了2个饭盒，午饭晚饭会给她带一份，每次女人都会眼睛微红的说谢谢。他没想到在这个时候还有陌生人愿意帮助他，让他有了活下去的勇气。丧尸爆发的第47天，假山上的女人消失了，在出现了1个星期后消失了。陶年则这天照常去阳台观察丧尸，视线瞟到假山，突然发现那个女人不见了，连忙叫来其他3个人。林可凡去拿来迷你无人机，飞到假山附近，女人用过的水瓶和饭盒还摆在假山上，湖面也很平静。4个人都很懊恼，昨天晚上很放松，4个人围在一起斗起了地主，玩得尽兴了，很晚才去睡觉。看来以后还是得保持睡眠充足，早睡早起。说实话，女人的突然失踪是给4个人带来了一些恐慌的。湖水附近的丧尸已经观察过了，没有女人的身影，4个人只能更小心的行事。丧尸爆发了2个月之久，还是没有断电，这或许就是不幸中的万幸。徐锦翻出了他最爱的相机，决定每天录自己的躺平日常，更多的是做饭日常。徐锦一直都很喜欢录日常，也喜欢做饭。今天的早饭，他决定利用空气炸锅给几个人做水果吐司。爱吃甜品是4个人共同的特点。撕出一张烘焙纸，先拿出2片厚吐司放在上面，挖出1大勺酸奶，放入1颗蛋黄，搅拌均匀，2片吐司之间加1张芝士片，最上面淋上酸奶糊糊，再摆上蓝莓。虽然蓝莓已经不新鲜了，但是还好有的吃。同样的方法又做了香蕉吐司，又给每人热了1杯牛奶。
吃完早饭，徐锦还想瘫在沙发上看小说，被雨雨拉起来玩 Switch。两个人戴着蓝牙耳机，在电视前铺了张瑜伽垫，因为怕噪音太大，又铺了张地毯，一起跳动舞蹈，欢声笑语一上午。早晨吃的东西都消化了。中午俩人一起做了番茄肉酱面，把西红柿切十字花刀，用热水烫脱皮，切成小块，切碎葱姜蒜备用，拿4袋袋装刀削面，开水煮熟。在锅里喷油炒肉末，下入各种调料和西红柿、番茄酱，焖一会出锅，淋在刀削面上，真的香极了。林可凡、陶年泽俩人早就被香味吸引在厨房门口，眼巴巴的流口水。晚上4个人就窝在沙发里，把窗帘拉得严严实实的，用投影仪看电影。丧尸爆发的第80天，雨雨家的门被敲响了。一大清早的，雨雨睡得迷迷糊糊的，勉强睁着半拉眼睛，顶着鸡窝头去了趟卫生间。前脚刚出卫生间，就听见了敲门声，嘴里一边嘟囔着谁一大早的来敲门，一边睡眼惺忪的朝门走去。手刚搭在门把手上，突然门把手上的凉度惊醒了他。这是在末日啊！谁会在这个时候登门拜访？雨雨还在震惊中的时候，敲门声又响了起来。此时他的心已经提到了嗓子眼，勉强提了脚向卧室跑去。刚跑了几步，陶年泽就出来了。显然他更加清醒，看到雨雨没开门，明显松了口气，拉住他的手，轻声安慰了一句。两人轻手轻脚地移向门外。透过猫眼向外看，门外正站着一个女人，衣衫褴褛，露在衣服外面的皮肤上泥土和血污遍布，头发也已经乱成一糟。尽管女人灰头土脸，眼睛里尽是红血丝，陶年泽还是认出了她，雨雨的同事。去年中秋节，雨雨请了几个同事回家吃饭，那几个同事和雨雨都是因为工作无法回老家过节，所以雨雨干脆就中秋节那天请了几个人来家里吃饭，一起过个中秋节。当时陶年泽正休假在家，所以这几个同事陶年泽都有些印象，让雨雨来猫眼看了一眼，雨雨也确定就是他。陶年泽和雨雨没打算给他开门，最起码暂时不会开。女人的家和雨雨家相邻小区，先不说她是怎么从她的小区越过丧尸来到这个小区，就是那18楼的20几个丧尸，她是怎么越过平安无事站到他们门前的，就很可疑。所以陶年泽和雨雨怀疑，在他们目光所及之外，一定有别的人，甚至不止一个，甚至有身强力壮能够与丧尸搏斗的。这个时候，雨雨都后悔没在门外安上几个微型摄像头了。陶年泽让雨雨留在门附近观察女人的动向，他立刻到茶几上拿上对讲机联系徐锦和林可凡。听到消息的林可凡和徐锦立刻去猫眼向外看，果不其然看到了背对着他们站在雨雨家门前的女人。林可凡让他们不要轻举妄动，丧尸爆发的时候，他们为了掩人耳目，特意在2家门外以及墙壁上撒了在超市买的东西，看起来真的像是有丧尸来过，无人生还的样子。女人又抬手敲了敲门，嘴里喊了一声：“雨雨，你在家吗？你能不能救救我？我真的撑不住了。雨雨，雨雨，你救救我！”说着更是大哭了起来。哭了一会儿，门内还是没有任何反应，于是女人向右转过头去摇了摇头，随后几个5大3粗的男人就走了过来，把女人一把推开，骂了一句废物，就开始嚷嚷说：“门里的，我们知道你在里面，只要你打开门分我们点吃的，一切都好说。”门内还是没有任何动静，喊话的男人退后一步，一脚就踹在了门上。门内陶年则紧紧地抱着雨雨，安慰他没关系。门外另一个男人对踹门的男人说：“辉哥，要不咱们还是去另一栋楼下那家超市看看？你看这么多血，估计那女的早就嗝屁了。”另一个紧跟着附和：“是啊，辉哥，咱们也没有趁手的武器破门，更何况噪音太容易吸引那些怪物了。”被叫辉哥的男人眼珠子一转，啐了口唾沫，骂骂咧咧地走了。那个女人也跟了上去。4个人同时松了口气。陶年则用对讲机告诉林可凡，他们说最近几天先不走动，以防他们守株待兔。过了几天，徐锦在阳台给养的蔬菜浇水的时候，突然发现了砸门的几个男人和雨雨的同事。几个人不知道在哪弄了一辆 SUV， 开出了小区门。林可凡立刻拿出无人机去探查18楼里被引进来的那些丧尸，果不其然，都被爆头了。丧尸爆发的第100天，楼上的林玲传来了消息，他对变异病毒的研究有了新的进展。而现在的重中之重就是想办法联系外界，将陶年泽与林玲得出的重要信息上报给国家。丧尸爆发的第110天，今天的天气很糟糕，自打凌晨就开始下雨，现在已经隐隐有了由大雨转为暴雨的趋势。一注意到外面开始下雨，几个人立刻就冲到阳台观察丧尸的动态。可是丧尸终究是丧尸，没有智商，下雨不知道往家跑，所以本就怕水的他们在雨中无处可去，行动极为不灵敏，有些甚至趴在地上抽搐。而就是在这个时候，一支车队队伍驶进了小区，越近越清晰，是一支军绿色的队伍。车队最终停在了对面单元楼门口，下来的是身着军装的一队军人。由于雨水严重地限制了丧尸的行动，所以他们顺利地进入单元楼，想必是暂时躲雨。对于他们来说，这简直就是天大的好消息，这不正是将资料上报的最好时机？但是现在雨下得正大，没办法用无人机联系他们，只得时时盯着，雨一停就立马联系他们。接近中午，雨有变小的趋势，4个人每人泡了1桶酸辣粉。徐锦又拿了一袋速冻鸡肉圈和香芋地瓜丸炸了吃。4个人就坐在阳台围着小折叠桌边吃边聊边观察。下午2点，终于变成了毛毛细雨。林可凡立将纸条放入小收纳袋中，挂在无人机上，控制着往对面楼飞去。单元楼门是紧闭着的，因为怕手机铃声吸引丧尸，所以他们没有用手机来吸引楼里军人的注意，只是用无人机一下一下地撞着门的玻璃。还好，不多时，他们就注意到了外面的无人机，通过玻璃观察了外面的情况一会，才打开门放无人机进来。为首的军人拿下收纳袋，展开纸条，神情一下子激动了起来。其他的士兵相互穿着纸条，也都变得激动。林可凡他们与军人队伍约定好，趁着雨还在下来到徐锦他们所在的单元楼来取陶年泽与林玲的电脑。1个小时左右，几个人就敲响了徐锦家的门。打开门，身着军装的人使他们又亲切又安心。林玲早就已经从25楼下来，等在了徐锦家。他下来的时候，手里拿的不只是他的电脑，还有一些打包好的物资。
他想好了，他要和军队一起走，打包好的物资带在路上，如果军队不需要，就留给徐锦他们。来拿资料的军人听了他的话，也表示愿意带他一起。徐锦4个人也执意让他将物资带上，以备不时之需。最后，林玲与军队出发了，陶年则继续留在家里。他早就与林玲对接完所有的有关于病毒的资料。丧尸爆发的第300天，这场历时近1年的无硝烟，但又最危险、最考验人性的战争结束了。国家研制出了能直接杀死丧尸的药剂，只需要少量被丧尸吸入，药物即可通过呼吸道侵入大脑，将其消杀。但是没有让已经尸变的人重回理智的药物，他们的大脑已经被病毒摧毁。直升机在空中盘旋，撒下药剂喷雾。国家又派出大量的军队进行全面排查，人类社会终于在1年后恢复了正常。而在徐锦瑜与他们回归正常生活后的1个月，他们再一次见到了假山上的女人。原来在他们没注意的那晚，也同样经过一队军队，就吓了他。当时他没有办法联系他们，也不敢妄然地向其他人的暴露他们的状况和住所。在被解救后，他想有机会一定要感谢他们，感谢在那最绝望的时刻给予他活下去的希望的陌生人。全文完。